我的名字是李君柔，今年20岁，我是一个学生，我会比较擅长跳舞啦、唱歌和画画。我跳舞那里去过太多的、舞台啦，我想试试另一个舞台，看看会不会找到一个新的自己。我专门去了学唱歌，学了3堂，同埋我都有上 YouTube 去学怎样化妆啊嗰啲嘢，就是为了在舞台上面呈现一个更好的自己。我希望如果我赢了这个比赛，我可以有更多的机会，譬如有些公司会签我，去发展我演艺这个。因為夢想，我會運用好呢個機會嘅，如果贏。